我现在在青岛栈桥，这里啊，我几年之前呢来过呀。这次来呀，主要是带游游和露露来，好多海鸥啊！就是在这儿的。我们吃饭的时候买的油条，老板给剪成小段了，喂海鸥。这是游游第一次看到大海。抱着喂啊，让妈妈抱着喂。哎呀，脚好脏啊！爸爸抱着喂啊。海边风还挺大的。